在一个古老的小镇上，有一个传说，每逢月圆之夜，森林深处的一座废弃的庄园会出现超自然现象。故事的主人公是一个勇敢的年轻人，名叫艾伦。他听闻了这个传说，对这座庄园产生了浓厚的兴趣。于是他决定在下一个月圆之夜前往那里，亲眼目睹这个传说中的超自然现象。当月圆之夜到来时，艾伦穿过茂密的树林，来到了那座庄园的废墟前。月光如水般洒落，照亮了庄园的每一个角落。突然间，他听到了一阵阵幽怨的呼唤声，仿佛是来自于远古的灵魂在哀嚎。艾伦走进了庄园的废墟，看到了一群苍白的幽灵，他们来来回回地在墓地中游荡，发出凄厉的哀鸣。艾伦感到一阵恐惧，但同时也被……你敢相信吗？这样的灵异故事视频竟然用 AI 就能做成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小鱼儿 AI 技术学堂。那么本期课程呢，就是教大家如何来做这样一个灵异、一个超自然现象的一个故事视频。现在的短视频呢，正在处于一个风口浪尖，不管你做哪个平台，国内国外的，那么短视频呢，大家都可以做。那么在2024年，你不想露脸也不想出镜，那么我们就用 AI 来做这样的一个短视频就可以赚取一个被动的收入。那今天呢，小鱼呢就来手把手的教大家如何利用4款 AI 工具来做这样一个灵异短视频。在这里呢，喜欢做视频的小伙伴呢，记得一定要订阅小鱼的频道。我们就直接开始。首先呢，还是要用到我们的一个 ChatGPT。这里呢非常的简单，只要给它2-3个提示语，那就能帮我们生成一个故事脚本。那么在这里呢，我们想要做一个故事的话，我们首先要知道我们要做一个什么故事。所以呢，我这里就问他什么叫做超自然现象。那么超自然现象呢，他也给我解释了一些啊，一些超自然现象呢，包括灵异世界、鬼魂现象、预知未来、超能力等。那我觉得这个一听呢，就是非常的有趣啊。那现在呢，很多人对这个呢都非常的感兴趣，所以我就让他直接帮我写一个超自然现象故事。那在这里呢 ，GPT 呢，1分钟的时间啊，直接就帮我写了一个。我一看呢，我觉得这个故事有点看头啊，有幽灵，还有一些奇奇怪怪的啊，看起来挺吓人的一些啊，还有什么幽灵呐、还有一些什么坟墓、废墟之类的啊。这里呢，大家直接看视频就知道了。那么故事生成好了之后，接下来我就直接让他啊，根据以上故事呢，帮我设计一个分镜画面。那么每个分镜里面出现的人物还有背景描述清楚、简单清晰，画面呢不要过于复杂啊，画面适合什么视角、什么灯光以及人物出现的位置、手势写清楚啊，一个中英文对照。那可以看到，这是我就一次性就可以完成的一个效果，直接告诉我开篇、视角、背景、一个人物。啊，可以看到啊，直接他帮我设置了5个分镜，包括一个视角啊，一个什么中景、近景呢这些啊，一个背景呢是他的一个背景是什么，主要人物呢他站在的位置都写得清清楚楚。我觉得这个分镜描述是非常成功的。这里呢，到时候我也会呢把一个提示语呢放到下面的描述栏。那么我们故事的主人公呢就是艾伦，我让他描述一下他的一个外貌、服装搭配啊，可以看到啊，他直接给我描述出来了。这里呢，我叫 GPT 帮我完成一个故事脚本以及一个分镜图呢，只花了5分钟。那接下来呢，第二步用我们的米其林来生成一个图片啊，一个主角的图片。不管你做任何故事，首先你要先把你的主角、把你的主人公先设计出来。在这里呢，我也用到了一个以图生图，几乎呢这个里面的主人公呢是一致的。那同时呢，我还生成了几张背景的画面，可以看一下啊。啊，这个看起来就带点恐怖的气息，是不是有那么一点感觉？那这里还有一些坟墓、幽灵。这里我的男主人公呢，也就是我通过这张图片啊，我就一个以图生图的功效。那在这里呢，大家可以看到，我们最好是有一个主人公的一个正面图、一个背面图啊，它还有这里还有一个近照。那这张图片呢，我用到了另外一款工具，把它裁剪开来。那么就是这款工具叫 Photo B。那这个呢是一个我主要是用它来裁剪啊，把我们的主人公呢几张图片全部给它拆分开来，然后进行一个保存。保存好之后呢，再来到我们的米其林，那可以看到我们把这几张图呢直接喂给米其林。
我们想要生成个人物的一致性呢，我们就需要它的一个图片链接。那这里呢，我们直接把三个链接呢粘贴到一个文档上面，每次做图的时候呢，我们就把这三个链接全部给它粘贴到我们的提示语里面。这里具体以图生图怎么做呢，大家可以看我下面啊，我会把以图生图的一期教程呢放在描述栏啊，包括这个右上角啊，大家可以先学习一下，学习了你再回来做，你就会觉得很轻松。那可以看到我生成出来的人物呢几乎是一致的，只要这个场景里面有出现这个男主人公，那我就把这三个图片链接啊，它的一个正面照，一个背面照，还有一个近照，全部给它链接粘贴到里面来。那么生成出来的效果呢，就接近我们的一个，就差不多能够达到一个人物的一致性。那每次呢，蜜经理会帮我们生成四张图片，你从中呢选择一到两张啊，你比较满意的图片就可以了。那在这里呢，我几乎是没有进行二次创作，一次性生成出来的一个效果，我就把我需要的图片呢全部都保存了。在这个过程当中呢，我也就只花了不到十分钟的时间，那我的图片就全部已经制作完成了啊，这里直接把它保存好。接下来呢，就到我们的第三步了。那我们可以看到这样一个灵异故事啊，它非常神秘，它必须要有一个啊带有一点恐惧气息的一个 BGM 才能配得上这样一个视频。那在这里呢，我们就需要自己啊生成一个恐怖一点的音乐啊，搭配我们的一个视频啊。我推荐大家可以用这个 Mubert 来生成一个音乐。那新手呢，直接登录就可以，它也是可以免费试用的。这里一个 Mubert 一个 Mubert 怎么使用呢，怎么样去生成音乐，我也会把一个链接放在描述栏啊，不会的新手伙伴们呢可以先去学习一下。那如果说你是长期做一个短视频的，你会经常会用到一些无版权的音乐啊，大家也可以考虑一下订阅计划，找一个适合自己的。那我们做短视频呢也是为了赚取一定的收入啊，我们要用一个无版权的音乐，这样呢避免以后呢我们的一个收益受到影响。那这里音乐生成好之后呢，我们就直接保存，保存好了之后就接下来就到我们的第四步了。这里呢我就用了一个 Flicky AI 呢，再次强调一下，我们新手朋友们，如果你刚开始学做视频呢，你可以考虑用这个。那还有的朋友，如果说你的剪辑方面呢，你的视频剪得非常好，你剪辑用得比较好，那你也可以考虑用一个剪映来剪你的这个视频。那这里呢，我就具体的 Flicky AI 怎么样去使用呢，我就不给大家细讲了。我有一期视频呢是专门讲一个 Flicky 的一些功能介绍的，大家可以去看一下啊，我会放到描述栏。那右上角这里也会有一个链接啊，大家可以先去学一下。那这里呢，我就直接把一个文本呢全部都粘贴过来了，直接导入到了这个 Flicky AI 里面来。大家可以看到这里段落已经全部分好了，图片呢我也已经全部更换完成了，包括一个 BGM 都已经替换好了。这里呢视频呢，那么这个视频呢就已经制作完成了。那么这里全部调整好了之后呢，我们直接点这个 download 的按钮下载就可以了。那这里呢最后再给大家讲一点，如果说我们经常要使用一个 Flicky AI 来做一个视频的话，大家可以看一下它的一个订阅计划。那么一个免费计划的话，很多功能呢是我们是使用不了的，如果说你长期做视频的话，你可以考虑一个适合你的一个计划。那可以看到我们一个标准计划呢是可以生成一个15分钟的视频，那么一个高级计划呢是可以生成一个25分钟以内的视频。如果说你做的是一些长视频啊，大家可以结合一下来选一个适合自己的一个计划。那做视频呢其实就这么简单。那么这里呢，小鱼呢就用一个 AI 软件，一个 GPT 加上一个 Midjourney 啊，再加上一个 Mubert， 最后呢加上一个 Flicky AI， 就四个 AI 软件呢，就那么20分钟的时间呢就制作出来这样一个短视频。还有很多新手朋友们可能会问，那我这个视频做好了我该如何变现呢？那这里呢小鱼也简单讲解一下。那这里呢你可以开启你的一个油管频道，开启一个 YouTuber 视频，上传你的一个视频。那么在国外呢有一个 YouTuber， 还有一个 IG， 那在国内呢你也可以上传一个抖音，一个西瓜视频来进行一个发布。今天这期视频呢小鱼儿就给大家分享到这里了，如果说你感兴趣的朋友呢赶紧去试试吧，我会把所有的链接啦和提示语都放在下面的描述栏，有需要的朋友呢可以去复制粘贴。那么赶紧开启你的 AI 变现之旅吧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